大家好，我是单雅，欢迎收听大纪元新闻。广东预建磁悬浮高铁，学者称天方夜谭。广东省预建2条磁悬浮高速铁路，但该计划遭到大陆学者质疑，认为该计划是天方夜谭。据人民网消息，广东省自然资源厅发布了广东省国土空间规划2020到2035年公众版，对未来15年的国土空间安排进行了简要解读。其中2条磁悬浮高速铁路的建设首次浮出水面。规划显示，广东省将预留空间兴建2条高速磁悬浮列车铁路，连接京港澳和沪深广，分别是纵向的京港澳高速磁悬浮，以及横向沿海的沪深广高速磁悬浮廊道。沪深广高速磁悬浮沿海途经上海、汕尾、深圳和广州。京港澳高速磁悬浮在广东省内则自南向北串联珠海、广州和韶关。2条磁悬浮高速铁路的交汇点在广州。广东当局的规划并未提及磁悬浮列车铁路的造价，而自由亚洲电台消息显示，如果参考日本将于2027年开通连接东京和名古屋的磁悬浮高速铁路中央新干线，设计最高时速500公里，每公里造价预计接近12亿元人民币。而目前中国高铁每公里造价一般不会超过2亿元。但该计划被北京交通大学经济管理学院教授赵坚质疑。赵坚表示，无论从工程还是经济角度，广东兴建长途磁悬浮铁路既不成熟也不现实，尤其磁悬浮列车与其他铁路轨道并不兼容，影响客流。赵坚说，首先它的成本远远高于现在的高铁，它修了以后没有运量，由于它的速度在500-600公里左右，中间的停站非常少，不可能形成网络体系，没有运量的话，亏损会很严重，比高铁还要严重。目前北京、上海的高铁站和城市的轨道交通是可以连在一起的，磁悬浮就没有这个连接。外界把广东省提出的磁悬浮铁路计划和日本中央新干线相提并论。赵坚表示，连接东京与大阪的传统高铁东海道新干线客运量早已饱和，但广东初步规划中的磁悬浮路线已有了高铁，磁悬浮列车只会比高铁更难赚钱。而且因为巨额造价，谁出钱建设是个大问题。去年第3季度，国铁集团总负债已达到 5.57 万亿。赵坚认为，如果现在又搞磁悬浮列车铁路，是天方夜谭。赵坚表示，谁出钱？这么长的一条干线，谁来做？国铁集团吗？国铁集团现在根本不可能做这样的事，它的债务负担已经很沉重了。地方能做得起吗？一点可能性都没有。目前，中国有2条磁悬浮列车铁路，分别是以德国技术兴建的上海磁浮线，以及时速100公里的长沙磁浮快线。感谢您的收听。